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新晋宝妈苏童。我刚刚做完月子，所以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来聊聊坐月子。我觉得坐月子呢分为两种方式，一种呢是妈妈们推崇的坐月子方式，一种呢是现在年轻人的坐月子方式。那究竟哪一种是更好、更科学、更有助于我们产后恢复呢？今天我们就一起来探讨一下。在我坐月子期间，我觉得最难受的一件事情就是捂汗了。其实我怀孕的时候就很热，没想到生完还是很热。其实我觉得我生产的季节还算是非常好的，3月份嘛，天气也没有转热，家里还挺暖了，但我每天还是哗哗哗不停的流汗。但是妈妈们的坐月子方式就是主张出汗，最好大夏天都可以裹着一个大棉被，让汗出的透透的，说那样有助于排毒，还有利于下奶。捂汗和下奶之间的关系，我到现在都没有搞明白。其实确实像妈妈们所说的，坐月子嘛，我们不能着凉，不能吹风，这些我都可以理解。但是捂汗，我觉得确实没有什么必要。首先，我们本身出汗就很多了，如果想要下奶的话，不是通过捂汗，而是我们大量的喝水，摄取水分，才有利于我们的下奶。而且我们裹在大被子里，如果突然出来，一定会着凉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坐月子还是保持一个适当的温度，不冷不热才是最好的。大家觉得呢？那其次呢，就是争议最多的，坐月子能不能洗澡洗头？在妈妈们的想法里，坐月子不但不能洗澡，不能洗头，甚至不能刷牙。我其实能理解他们这样做的一些理由，就是怕着凉嘛。那随着我们生活的进步，其实可以跟我们供热的设备实在是太多太多了。我们可以开空调、开浴霸，还有吹风机，只需要我们在洗头之后快速的擦干，快速的把头发吹干，不着凉就可以了。一个月不洗澡、不洗头，不仅是容易引发什么毛囊炎啊，而且还容易引发这个妇科疾病。毕竟嘛，我们产后出汗多，加上产后的恶露，那一个月之后得什么味儿啊？所以澡还是要洗的。我们可以不那么着急，在产后1个礼拜之后洗不也是可以的嘛？但是注意要切记，我们产后体虚，所以呢，建议洗澡时间不宜过长，最好是淋浴，不要坐浴。那至于能不能刷牙，哎呀，这个问题我们细品，我们每天吃进去的食物残渣在我们的牙齿缝里发酵、发酵再发酵，滋生细菌，可能造成我们的这个口腔溃烂。我们带着这样的口气每天去抱宝宝，宝宝可以健康快乐的成长吗？其实妈妈们所说的产后坐月子啊，刷牙容易掉牙这种，其实是没有任何科学依据的，所以我们可以放心大胆的刷牙。但其实确实我们产后呢，可能口腔会比较敏感，可能比较容易得一些牙周炎啊、牙龈出血，用软毛一点的牙刷刷牙就可以了。我们平常不讲卫生都容易生病，更何况是坐月子呢？再有就是坐月子能不能下地的问题。我坐月子的时候，我老公的姥姥发视频过来，看见我在餐桌旁边坐在凳子上吃饭，就非常诧异，就说坐月子怎么能下地呢？吃饭也得在炕上吃啊。我是剖腹产，即使是产后肚子上有那么大一个伤口，医生还是强制性的要求产后第二天是必须要下地走路的，这个是以免伤口进行粘连或者是下肢血栓。适当的运动呢是可以加快全身血液循环的。我和我老公还在想说，以前坐月子不让下地是不是产妇推脱干活的一种说辞，就是实在太累了，我生完孩子赶紧好好歇一个月吧，我不能下地，这样就可以不干家务或者不干农活了。当然啊，现在也是不可以干家务的，重活累活全部交给老公去干，我们就是休息完了之后下地，活动活动胳膊，活动活动腿就可以了。最后呢，就是坐月子能不能吃蔬菜水果的问题。我婆婆在跟我坐月子的时候，上小红书上看月子餐，上面有拍黄瓜，她说她感到不可思议，说现在坐月子居然能吃拍黄瓜，说他们那会儿其实是什么都不能吃的，只可以吃小米粥、鸡蛋还有红糖，说吃蔬菜水果会导致孩子拉稀，所以是不让吃的。在我产后，我老公也给我买了红糖啊还有鸡蛋，但是大夫看到之后说头2天是不可以吃这两样的，红糖呢是活血，容易造成产后出血，鸡蛋呢是不好消化。所以我真的很纳闷，以前的人坐月子到底是怎么坚持度过这1个月的。那么现在时代也变了，坐月子呢讲求营养均衡，我们是什么都要吃的，尤其是蔬菜水果当中呢还有
非常丰富的微量元素、膳食纤维还有多种维生素，所以是必须要吃的。水果呢，如果说是天气比较凉，我们可以过一下热水再吃，但是尽量不要煮熟，这样的话会破坏里面的一些维生素，选择一些温性的水果吃就可以了。除了以上说到的那些奇葩的坐月子的方式，其实还有什么坐月子吃酱油会长斑，坐月子的最后一天是完全不能下床的，一天顶一个月，不知道大家还遇到过哪些比较奇葩的坐月子的方式，欢迎给我留言。那么本期视频就这样吧。